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果酪棒，葡萄味儿、芒果味儿、桃子味儿、小汽车曲奇蛋。汉堡糖，里边是小包子，还有跳跳糖，小蛋仔棒棒糖，小雨伞巧克力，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骰子糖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闪光火鸡糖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麦克风糖，把它拿下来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眼珠棒棒糖。佩奇棒棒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曲奇蛋。小哨子。
还有一个贴画，小糖果。